埃及法院以贪污罪判处前埃及总统穆巴拉克同佢嘅两个儿子3年监禁。穆巴拉克同佢嘅两个仔之前因为其他指控已经被拘押至少3年，目前仲唔清楚佢哋是否会继续服刑。87岁嘅穆巴拉克曾经统治埃及30年，2011年喺抗议活动当中被推翻。穆巴拉克同佢嘅仔被控挪用超过1000万美元装修私人房产。星期六嘅判决系法院重审嘅结果。